如果你问当前最流行什么，答案肯定是流感。这次流感后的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体温恢复正常后，咳嗽还要持续一段时间。在这段时间，如果能采取合理的食疗，则可以让你早日走出流感的阴影，满血归来。说到食疗治疗咳嗽，大家可能知道冰糖川贝炖雪梨，但是花椒炖梨也能治疗咳嗽，知道的人却不多。中午跟朋友聊天，得知他家2岁多的宝贝在这次流感中也中招料，高烧退却后，除了食欲不振，更严重的是咳嗽频繁。对于药物，宝宝一直不愿意配合。后来听说花椒炖梨可以用来治疗咳嗽，抱着试试看的态度用料，朋友给宝贝炖料几次，结果超出预期，不仅宝贝能接受，而且疗效确切。这不，现在宝贝的咳嗽已经痊愈了。